每天分享使用的生活小妙招。蒜苔是我们家里面经常吃的一种蔬菜，它非常的好吃，而且营养丰富。但是蒜苔好吃呢，不容易保存，如果没有保存好的话，就会变硬变老。那么应该如何保存蒜苔呢？今天教大家一招，保存1年都依旧新鲜哦。赶紧跟着视频来看看怎么保存吧。蒜苔是我们常吃的一种蔬菜，营养价值呢非常高，里面富含丰富的维生素 C。但是平时我们购买的蒜苔如果买多的话，要保存好，避免发黄的话，怎么保存呢？下面跟着视频一起来看一下。首先呢，我们准备一个盘子，将我们的蒜苔呢放进去，将它整理一下。接着呢，我们在上面盖上一层保鲜膜，这样我们已经包裹好了。用这个方法可以更好的隔绝蒜苔和空气的接触，减少蒜苔中养分的流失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将蒜苔放进冰箱里面。我们可以将蒜苔放进冰箱冷藏室里面，这样保存蒜苔呢可以保存非常长的时间，而且也不会将蒜苔中的营养物质流失掉。在使用的过程呢，口感上还是跟新鲜的一样。这保存蒜苔的方法是不是非常不错呢？如果你也喜欢吃蒜苔的话，也可以试一试哦。学会的话可以把转发分享出去，这样帮更多人。每天都有使用的生活小妙招分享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